我们今天要玩的，这个《侠盗猎车手》手机版的，卡住了，好讲，干，靠北，有了。人长得好丑。开始啊！看没看？大头头，大鸡鸡，哎！喂，哦！我们就莫名其妙被抓来。好吧，不是我们，他才是我们。回忆。他这样我们4个人会倒下。不想理他。开皮枪啊！这有人射到吗？
活该呀！妹子。叫我们射后面的混蛋，射，做好枪无限子弹啊！然后只要按着就好了。超吵！欠杀，活该。你可以动。好，我们可以坐下。哦，我会游泳，干嘛？看，他叫我游泳。Fuck you！ 操你妹！大错特错。这在开锁吗？哼。好强的老奶奶呀！爆你的蛋！看来我们今天实况就到这里结束。